花友们好，今天给大家继续说一下玛丽啊。那这颗是我在后院养的，所以它的颜色会淡很多，跟右边那颗对比下来，这颗更鲜一点啊。可能跟强日照有关，日照越强的话，它那个玫红心越红吧，我个人认为是这样的啊。然后我看到有很多商家，就是之前用我那个玛丽的视频做宣传，然后高价卖这颗月季吧，我觉得这个行为不太好啊。那希望他们注意一下，就是原本很普通的一个价格，它现在炒得很高。我觉得完全没有必要啊，大家不要盲目跟从啊。这个月季品种其实它也没有你想象这么优秀啊，只是好看一点点，然后它很容易有红蜘蛛啊什么的啊，它整体的抗病性都比较差。希望大家也不要盲目跟从啊。然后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，谢谢观看。